欢这一段，因为他是在那个主题之后，他就开始有一个比较流动的感觉。钢琴协奏曲是很会作曲的人跟很会弹琴的人两个能力的交集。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他要作为一个 piano concerto， 我要为一个 soloist 写，那钢琴要怎么弹很厉害，钢琴要怎么弹一下子就让人家听得出来弹得很好，然后这一个然后让这个乐器的声音有各式各样的表现的方法就很重要。钢琴协奏曲它有钢琴独奏跟乐团的对话，这样子的乐曲的架构有这个特色，所以比独奏曲更容易被我们截取出来说，哎，这边是完完全全在展现钢琴家演奏且表现的能力。那有两个，一个就是所谓的 cadenza， 如果是像贝多芬的话，贝多芬莫扎特贝多芬的时代，他们的装饰奏，哇，那个不得了，那个是即兴的。那他如果真的写下来的话，一定是这个装饰奏是非常有分量，非常值得被写下来，写下来也会给他带来很大的知名度，然后大家去看买谱的时候觉得，哇，这样子怎么完完全全就是最高的水准了，就算是一般人想要抄袭他可能也没有办法做到，真是得意之作。那肖邦的钢琴协奏曲是没有分开来的cadenza， 但是呢于是他把它融化在曲子里面，他就有很多的片段。那这个麻烦了，因为它不是一个独立的片段，所以他把它融化在分解融化在曲子融化在每一个乐章里面的话就更糟糕。为什么？因为那个就关乎于你如何一面注重这个曲子讲述的一个情感跟它的推演乐曲推演的合理性，那你还要同时能够都弹的不只是炫技而已，还要有可听性，还要有故事性，类似像这样子。所以整个来讲，肖邦的钢琴协奏曲是很值得这样子用这个角度去练。然后用这个角度来练的时候，你会发现，哎，我在这个地方找到他的练习曲里面，他的大家很想弹的叙事曲啊 ，scherzo 啊，里面到处你会捡得出那个片段出来。所以，就算是你只是爱乐者，我觉得都可以用这个角度来练习。这样子慢慢的就是慢慢累积嘛。你想说，美国我只是业余 ，fine， it's okay。为什么呢？比方想像这个，好，先弹两个小节没关系。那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分解和弦的练习，因为本来分解和弦，好，那这样子的话，那个开离的那个密集的位置听起来有点太，所以肖邦就是首要的第一个。大概非常喜欢把左手的那个分解和弦伴奏的音型写成开离的，就是我们今天讲开离的位置，在这个和弦里面其实还可以再塞一个音，他把它拔掉，把它拔上来，所以整个和弦听起来很快。那像这样子的左手的技巧其实在 Rachmaninoff 里面超多的嘛，那个宽，啊，这是肖邦是这样。那右手呢？那谱上面看起来是。那如果我们稍微把这些音这样整合一下，你就会发现它其实，那你就会看到那个手，它事实上感觉像是第一件事情，它是可以整合成这样。一个和弦，然后其实我们这样弹过去的时候会发现底下的手指，底下的手指这样移上，就在这里面很自然的学到一个
人都以为，转指是这样转，这样转，然后手就会偏到这边来。那你偏到这边来，你大拇指就掉下来，你就不能弹啊。所以其实肖邦虽然他是协奏曲，可是他这个写法就其实不知不觉就会帮忙你，你必须要去手马上就回正，因为你本来就是。所以虽然说是一个高级的曲子，但是它其实是马上就可以 taste 你，马上就可以告诉你说，哎，你的那个基本功，你那个转指不是呆呆的这样转，不可能嘛，对不对？因为它的要求是那个收要挂流，然后右手也是，它虽然是写，那你就不能把它看成是，你如果把它看成是，然后咪跟瑞按住而已的话，那你的音乐听起来就会是。滴滴滴滴这样子，可是咪为什么咪按住 ，re 按住，它就会变成两个上面一个声部，下面一个声部。所以我们如果这样看，哎、欸，这是什么东西呢？左手是咪声，右手是另外一个排列组合，整合起来它变成一个和弦，然后，所以你的手里面其实是这样一个和弦。然后呢，上面的声部下来咪瑞咪，底下的声部就是大拇指收咪啦啦，所以你的手是这样，其实是蛮好的，就是一个和弦的分解和弦，这比如说像这样子，我可以写成，但是肖邦让你练这个指法。然后你在这里面，左手是这个方向，先是顺向，然后上来。你的右手在这边，你就要练好，这里要站好，不然的话，你上面的音，没有办法维持住，那你就不会有旋律。那两次以后，然后哎，这边这个高音就上来。这个非常好，因为中间的这个中提琴的声部，但肖邦人很好，给他唱一下，不然的话，这边通常我们的右手到这边的时候，他都很可怜，他都当伴奏。没有，肖邦不喜欢纯粹的伴奏，肖邦喜欢在和弦、在伴奏的声部里面，中间有一个小小的旋律，好像心里面的 OS 这样子，上面是这样。然后这边有一个持续的声部，非常非常的好，因为谱上面其实就是两个声部，但是很多人都弹成，可是事实上它就跟这个跟巴哈一样，它事实上是隐约的，像巴哈这样也是隐约的，因为这个音一直重复，那我们可以把它视为两个声部，让它的音乐的层次已经有触键，有比较丰富，比较有趣。那肖邦这边有给你写一，就写出，这是一个声部。那底下的，就因为它这边有一条，所以你这个重复的音型，好棒！为什么？因为它这边不是只有重复而已，它还有和声的变化。所以你如果想的话，那你就你看，它还有层次，第一次是没有。好，这里在下一个小节，就这个我们现在弹的这一句的第二个小节，它加重语气在第二拍。所以他就没有帮你写一个 accent， 就是非常非常的低调的，不是用音量来做，是用你看得出来它的和弦浓度比较，或是比较酸度，就心酸的程度比较大，不是说真的那边就是加重语气，可能你讲话的时候你没有真的很大声讲，但是你皱个眉头或是眼神怎么样，然后我们就觉得哦心酸酸，然后所以这里。所以这个中指是就会
很漂亮的结束。事实上，他的那个技巧并要求并不高，他就是分解和弦，分解和弦而已。然后稍微进阶一点点的是，因为这边有两个声部，所以他要求了你的手指头要有控制力。你看，光四个小节，我们就可以请示肖邦弹琴的方法，因为他很会弹，非常非常重视和声跟对位，然后他非常非常的喜欢歌唱，尤其是歌剧、哦、那么肖邦也是知名的作曲家里面非常非常的重视、伴奏的声部的旋律性的人，他会不会是波旋一样？